今天教大家怎么把这个几千块钱的活干成几十块钱甚至更便宜的活啊。是维修这个异响，大家可以听一下。修过的同行啊，你就全当看一遍视频；没修过的同行或者是车主，看完这个视频，如果你学会了，麻烦你给我点一个免费的红心或者评论。大家听没听到？就是这个异响，当当当当当，特别有频率的这个异响。今天我教大家怎么解决这个异响，这是一款吸溜的通病，是这个进气道异响。更换这个进气道最少要几千块钱。今天教大家怎么简单的维修，零成本维修。咱们找到这个真空管，给它断掉。大家再听一声音，听到了吗？断掉这个真空管以后，声音马上消失。咱们下边再给它插上它，再听一下。听到了吧？这个声音又来了，说明这个问题就在这个进气道上。很多这也不是一个什么疑难杂症了，很多同行都已经修过了这个问题了。有没修过的，你们学会了，记得给我点一个红心。咱们正常的维修方案是更换这个进气道总成，但是这个进气道总成价格不菲，最便宜的也得几千块钱。然后咱们下一步准备开始拆解这个进气道，进行维修。我把这个维修的过程拍得详细一点，给大家展示一下。让车主看完了，维修以后能省钱。让修理工看完了以后，修车不迷路啊！怎么判断这个东西？好，咱们下一步开始进行分解。咱们呢，首先第一步，断下来这个进气道。这个进气道非常好拆啊，把进气道拿下来。拿下来以后就是这么个东西。咱们正常维修啊是要更换这个总成，价格不菲啊。这个问题啊就出现在这个进气道里，咱们还需要下一步详细点的分解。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把头上有一个真空罐，也叫可调翻板啊。这个进气道两边有翻板，咱们拆掉这个4根螺丝，一共是4根 T20的螺丝，看到了吗？拆掉以后，把这个外壳给它取下来，这个4根螺丝。然后注意一点啊，这有个小球头，这个地方有个塑料的球头，千万不要撬折了啊！操作过程当中一定要慢一点，这个小球头大家可以看一下，一定要慢一点，撬折了就得需要更换件了。就是这小球头。用螺丝刀轻轻给它撬下来。撬下来以后啊，你会发现这有2个齿。这个齿啊，你不用记位置，看到没？你给它调到最上端，它是一个平行的位置，记住这一点就完事了。其他的你不用记。没有什么要求齿对齿什么，没有要求，直接拆下来就完事儿。问题也不在这儿，问题咱们还得进行下一步的分解。问题不在这上边。分解了以后啊，你会看到这有两边2个小连接轴，就是控制这6个缸的连接轴。咱们问题就出在这儿了，咱们需要把这个连接轴给它取下来，用钳子给它拽下来。这个有的车特别紧，得使点劲儿。我一个人拍视频不太方便，所以大家不要看我这是暴力修车啊！我一个人拍视频不太属实，不太方便，一个手拍视频，一个手给大家修车。看到了吗？取下来以后就是这根连接轴，这边连接3个缸，那边连接3个缸，这边同样也是有一个轴，给它拽下来。这2根轴取下来以后，这个问题啊就发生在这个上面了啊。咱们首先把这个轴啊给它擦干净，这个轴不用换。然后这个轴你会看到啊非常直啊。咱们的维修方法就是把这个轴啊稍微用力给它缺弯一点，稍微弯一点，这个故障就能解决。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面我已经缺稍微弯一点，不用使特别大的劲儿，就给它稍微弯一点就行。给它稍微弯一点，弯完了以后，咱们稍微涂点油，然后给它继续插到里边。缺弯了以后啊，咱们给它放进去，不用担心会不会窜位置，这个你上错了上不上，就非常轻便，你给它放到里边就行。两边都是同样的操作方式，你给它放到里边，然后继续把这个小轴按照原来的位置给它上，咱们给它恢复上，给它对齐，上就完事了。现在是维修完毕了，咱们把这些部件上紧了以后，咱们启动车辆，听一下这个声音跟刚才的声音有没有什么变化，这个故障消没消失。
大家现在可以听到这个声音一点都没有了，彻底消失了。咱们这台车也是维修完毕了。不知道给车主省了多少钱。看完这个视频的，不管你是车主也好，或者是同行修理工也好，如果你看会了，麻烦你给老弟点一个免费的红心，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感谢大家的支持。